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y, it's time to slide in some encouragement for your day from your friends at Our Daily Bread. The devotional reading for today is titled, Not Rushing Prayer, and it was written by John Blaze. Alice Kaholasuna recounts a story of how the Hawaiian people would sit outside their temples for a lengthy amount of time, preparing themselves before entering in. Even after entering, they would creep to the altar to offer their prayers. Afterward, they would sit outside again for a long time to breathe life into their prayers. When missionaries came to the island, the Hawaiians sometimes considered their prayers odd. The missionaries would stand up, utter a few sentences, call them prayer, say amen, and be done with it. The Hawaiians described these prayers as without breath. Alice's story speaks of how God's people may not always take the opportunity to be still and know. Make no mistake, God hears our prayers, whether they're quick or slow. But often the pace of our lives mimics the pace of our hearts, and we need to allow ample time for God to speak into not only our lives, but the lives of those around us. How many life-giving moments have we missed by rushing, saying amen, and being done with it? We're often impatient with everything from slow people to the slow lane in traffic. Yet I believe God in His kindness says, be still, breathe in and out, go slow, and remember that I am God, your refuge and strength, an ever-present help in trouble. To do so is to know that God is God. To do so is to trust. To do so is to live. Now let's find life and hope in God's Word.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Psalm 46. God is our refuge and strength, an ever-present help in trouble. Therefore, we will not fear, though the earth give way, and the mountains fall into the heart of the sea, though its waters roar and foam, and the mountains quake with their surging. There is a river whose streams make glad the city of God, the holy place where the Most High dwells. God is within her. She will not fall. God will help her at break of day. Nations are in uproar. Kingdoms fall. He lifts his voice. The earth melts. The Lord Almighty is with us. The God of Jacob is our fortress. Come and see what the Lord has done. The desolations he has brought on the earth. He makes wars cease to the ends of the earth. He breaks the bow and shatters the spear. He burns the shields with fire. He says, be still and know that I am God. I will be exalted among the nations. I will be exalted in the earth. The Lord Almighty is with us. The God of Jacob is our fortress. Now let's pray. Father, thank you for being our ever-present help in good times and in bad. When life is spinning faster and faster, please remind us to be still, to breathe in and out, to go slow, and remember that you are God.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 Thank you.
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诗篇第46篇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祷告不匆忙，祷告不匆忙。夏威夷的基督徒爱丽丝讲了一个故事，谈到夏威夷人在进入庙宇敬拜神祇之前，会先在外面静坐好一段时间，以做好预备。进入庙宇会缓慢爬行到祭坛前祈祷，过后他们又回到外面静坐很长一段时间，好将生命气息吹入他们的祷告。所以当宣教士来到夏威夷时，夏威夷人觉得这些宣教士的祷告很奇怪，宣教士站着说几句话就是在祷告，说完阿们就结束了。夏威夷人形容这些祷告没有生命气息。爱丽丝的故事或许点出了上帝的子民常忘了要安静，要知道，当然无论我们祷告是快或是慢，上帝都会垂听，但我们的生活步调往往跟随内心的节奏，我们需要留出充足的时间让上帝可以对我们说话，触动我们的生命，也感动我们周遭的人。我们有多少次因匆匆结束祷告而错过了让他改变生命的机会？无论是动作慢或车速慢，我们对慢总是感到不耐烦，但我相信上帝会慈爱地对我们说，要安静，要休息，深呼吸，慢慢来，记得我是上帝，是你的避难所和力量，也是你患难中随时的帮助。当我们学习安静休息，就表示我们知道他是上帝，完全信靠他，活出他所赐的生命。回想一下，当您放慢脚步在祷告中聆听上帝声音时有什么感觉？您要如何安静地在上帝的同在中并认识他呢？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感谢我们的主，无论顺境或是逆境，我们的神总是我们随时的帮助。我们要感谢主，求主赐恩，让我们的心安静，知道他是神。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诗篇46篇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祷告不匆忙。圣经说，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所以地虽改变，山虽摇动到海心，其中的水虽喷轰翻腾，山虽因海涨而颤抖，我们也不害怕。有一道河，这河的分岔使神的城欢喜，这城就是至高者居住的圣所。神在其中，城必不动摇，到天一亮，神必帮助这城。外邦喧扰，列国动摇，神发声，地变融化。万军之耶和华与我们的神同在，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你们来看耶和华的作为，看他使地怎样荒凉，他止息刀兵直到地极，他折弓断枪，把战车焚烧在火中。
你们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必在外邦中被尊崇，在遍地上也被尊崇。万军之耶和华与我们同在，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说到患难，人生在世怎么能不遇患难呢？在旧约的约伯记第五章的第七节说，人生在世必遇患难，如同火星飞腾。这句话是以利法对约伯说的，他看见约伯如此的痛苦，他说人生本苦，就像火星啊，像火花一样的向上冒，是自然的事，所以人生必有苦难，无人幸免。约伯的朋友以利法想用这个普遍的原理来打动处于困境中的约伯，说人生就是这样，苦难是不能够避免的。那么既然痛苦是人类的共同命运，所以约伯你为什么要抱怨呢？我们都知道约伯的三个朋友都犯了同样的错误，因为他们认为约伯受罪是因为犯了大罪才引起痛苦的。于是以利法就说到他自己，他说至于我，我必仰望神，把我的事情托付他。以利法的论调总是令那在痛苦当中的人更加的沮丧。以利法的意思是说，如果我是你，就不再抱怨，而去寻求神。从以利法的态度，我们就看有些人他们可以很轻松地说自己比别人更能够勇敢地面对逆境，可是实际上那些自信的人往往都是非常的软弱。以利法说的话是对的，但是后来约伯评价他的话，约伯说，你们安慰人反叫人愁烦。但是我们读诗篇46篇，这位写诗的人就直截了当地告诉我们，我们在患难中，上帝我们的神是我们随时的帮助。当然也有人会有这样的问题，他们会说，神啊，你为什么不在患难来到之前就先帮助我，免得我落在患难里呢？这会不会也是我们的祷告呢？但是从圣经里，首先我们要记住的是，神是爱，他若允许我们在患难中，那我们就有一些功课是必须在患难中才会学到的。但是我们的神早就应许我们说，我们在急难中他要与我们同在，他要搭救我们，在困难当中神使我们尊贵。所以人若是要有尊贵的生命，必须在急难中，在困难里面，使我们学会什么叫做尊贵，是神使我们尊贵。所以神的方法是先与我们在急难当中，他的同在，他的拯救，使我们从中出来，从困境中被拯救出来。那么神如何的拯救我们呢？这完全在于我们是不是在困难中仍然有自己的方法，自己仍然好动烦躁，不能够安定。如果我们不再烦躁，不再好动，而是能够完全的镇定安静的时候，你就能听见我们的神说，够了，出来吧。我们的神常常借着患难给我们宝贵的功课，目的是要教导我们，当神的目的达到了之后，我们就要得到荣耀的报偿。所以所有的患难里面，它蕴藏着的乃是甘甜的喜乐和真实的价值。这么看来，神给我们的不是患难，乃是机会。所以那些在神面前学过功课的人，帮助我们的时候会对我们说，当神在试验我们的时候，也正是我们认识神的好机会。我们可以把神的应许放在神的面前，我们可以尽量的在我们的试炼患难当中向神索取他已经答应我们的
一切的供应。所以我们今天要脱离试炼有两种好方法，一个就是直接的求神救我们脱离这个试炼，那么当试炼过去的时候，我们就应当要感谢。另外一种就是承认试炼是从神来的，是神给我们的一个挑战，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抓住这个机会向神来要更大的祝福。因为神说了嘛，我们的环境有多大，我们的试炼有多重，神的赐福就更大。因此在试炼中，我们就靠着那爱我们的主，我们就可以经历什么叫做得胜有余了。所以我们基督徒，我们承认这个世界是有苦难的，我们承认人生是多艰难，但是我们的内心要存着必胜的信念，因为我们深深的相信耶稣基督已经得胜了世界。所以当战争凶险的时候，您看那个士兵啊，这个士气很重要，是不是成功是不是失败全看我们的士气了。同样人生的得失，人生的成败，重点也在于我们对神信心的态度。仇敌撒旦对基督徒的阴谋就是叫我们中了他的诡计。什么诡计呢？他最厉害的武器叫做灰心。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经历过灰心，但是感谢主，在灰心中神拯救了我们，在惧怕在怀疑中神拯救了我们。因此我们今天要继续的用信心的盾牌啊，来抵挡仇敌射来的火箭。在以弗所书第六章提到基督徒我们的全副军装，这个军装保证我们必胜，这个军装叫我们不惧怕。您知道当我们惧怕的时候，猜疑的时候，灰心的时候，这不但在我们的心理上造成极大的损害，这个心理也影响了我们的生理。所以圣经告诉我们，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啊，喜乐的心里没有惧怕，没有猜疑，没有灰心。所以我们在心理上健全了，我们在生理上也会很健康。虽然我们无法掌控环境，我们的能力太小了，可是神却告诉我们，地虽然可以改变，山虽然可以摇动，摇动到都掉到海中了，可是我们的神说，你不要害怕，因为惊天动地的危机正是更彰显了神的大能。我们也经历过许多的危机，有些危机是我们知道的，有一些危机是我们不知道的，但是神都在保护。这个世界动荡不安，这个世界的威胁像海啸一样的令人害怕，可是我们的主说，你不要怕，因为世界是神所造的，神有他的时间，神有他的带领，神会使山地海各归其位，因为这些都是神所造的，神在其中。因此我们不要被患难的声响所吓倒，有的时候有些困难，困难还没有来，只是声音先来了，我们就吓跑了。所以圣经说不要害怕，因为环绕在我们身边的，在我们环境里，神所赐的恩惠会使我们这些属神的人大有平安。第四节告诉我们，在这里有一道河，这个河的分岔使神的城欢喜，这个城就是至高者居住的圣所。在这节经文里，我们看见神的城，又看见神所赐福的河。一座城要是没有河水，这个城是有危机的，但是神告诉我们，这个河有分岔，这个河有支流，就好像在伊甸园里，神用四条河来浇灌伊甸园，所以神的祝福是永流的。因此我们这些神的子民，我们得到的是那个永流的恩惠，神所赐的生命就是他的恩惠，要在我们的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来，永远不再干渴，永远不再惧怕。这是一幅非常和平安静的图画，所以神在这里我们就有平安，神在这里赐下生命的河，就正代表着我们的主用水的安静，用水的溪流来浇灌我们，使我们安居乐业。在第五节，神更是提醒我们说，因为神在这里，所以这个城必不动摇，
到天一亮，神必帮助这城。可见在黑夜中有征战，在黑夜中有仇敌的攻击，可是因为神在其中，所以我们信靠神的人就拥有平安。是神使我们在夜晚中可以安然入睡，不必去征战，因为我们的神使他的使者在一夜之间就能够消灭敌人。在列王记下19章的35节告诉我们，亚述的大军要来侵犯犹大国，还口出狂言的恐吓西西家，还侮辱我们神的名。西西家王进到圣殿，把战书呈在神的面前，我们的神听了西西家王的祷告，一夜之间，神仅仅是派了一个使者，就在一夜之间杀死了亚述的大军185000人。亚述的军队在这一次的战役当中，他们的元气大伤，久久不能够复原。所以神的话是安定在天呢。神说到天一亮，神必帮助这城，神确实做了。今天也是一样，我们有没有全心全意的仰望神呢？如果我们所做的是对的，我们是按照神的旨意做神所喜悦的事，谁能够恐吓我们呢？使我们失败呢？环境可以不好，但是我们可以改变环境。就像有一位成功的基督徒商人说，他从小呢长大的地方环境非常的差，但是因着他认识耶稣，就靠着他信仰的力量改变自己，也改变了他所生活的环境。所以基督徒一个有真信仰的人，我们就有不挫败的生命。我们不要相信什么命运啊、注定啊，我们信主的人只要借着信心，信心是我们的权力，我们就能够改变我们的环境。可惜的是，有许多人不认识我们的信仰，不认识真神耶稣，不知道神的爱，所以他们相信命运，因此他们本来是不该失败的，却失败了，因为他们太相信命运了。但是我们基督徒呢，我们在命运的前面，命是什么呢？有一位弟兄说得好，他说命就是我们生长的家庭，确实不错。生在什么家庭，我们没有办法选择，家庭的背景我们也无从选择。可是运，什么叫做运？运就是机运。一个成功的人，一个认识神的人，有智慧的人，就要把握住我们的机运。这个把握住就是努力，努力就能成功。我们既然已经认识了神的恩典，我们就要追寻有意义的人生观，千万不要去算命啊、看相啊。因为能够征服困难的人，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具有影响力的伟人。今天谁主宰我们的命运呢？出名的教育家海伦·凯勒，他又聋又哑又盲，但是他说，信心是我命运的主宰。也就是说，他相信神，是神在掌权，神在负责，因此就算我们在暴风雨中，依然能够保持得胜的平静安稳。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你必保佑我们，你必赐给我们智慧，你必赐给我们勇气。当我们无助的时候，发慌的时候，你必听我们的祷告。主啊，让我们在安静中来学习，学习认识你的能力，学习经历你奇妙的带领。主啊，帮助我们学习安静在你的前面，
等一会儿，再等一会儿。感谢主，你爱我们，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学会了在患难中倚靠神，我们就不会慌乱，神的恩惠也就会加倍的临到我们。主必赐福于您，不要惊慌，不要担心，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Tied with strings of gold. It isn't perfect, and you'll see it isn't even new. But Jesus, it's the only treasure I can give to you. Me, my gift is me.Give. It's nice to know that I can give.